10几个人吃不了你这么多，我从来没见过吃这么多的人。先来上20条啊，20条。兄弟们，咱们烤鱼还没有吃过哈，那么今天就挑战一下啊，30条烤鱼，看能不能成功。走起！你家有烤鱼呢是吧？有烤鱼有。那就先来上20条啊，20条，一个人吃啊？一个人吃啊？Oh my god！其他的20条我可以的。那就今天挑战一下呗。我们还有特色羊排，特别好吃啊。那就来一点呗。吃不完，根本吃不完。没事，你把我当成一桌人。啊，这个为什么要放这个水呢？有没有懂的？喝大窑。冰峰怎么和那个小窑长得一样？哦，好，先来20条啊，没少吧？这没少，吃不完你吃不完。我吃不完，我打包到肚子里面带走。你看哪个？来，早日破百了。哇，谢谢，这是最美的祝福。哇，好香啊！今天的第一口就交给他了啊。哇，这个刺全在下面啊，它这个肚皮上面、肚腩上面没有。还不错啊，这个鱼很嫩。第一次吃鱼，以这种方式吃鱼，第一次。那你今天吃这个完全不行，你就是想吃鱼啊？可以啊。还有椒麻鸡是吧？来，椒麻鸡可以来一个吗？可以可以。这鱼头好吃。我的，谢谢谢谢啊，你在怀疑我的实力。名字起得真好啊，疯癫子，癫狂的癫。老板，哎，再来10条鱼啊。今天你吃的够多了，还烤不过咱了。没有，你是不是恨死我了？来吧，再上10条。烤鱼来了，这是10条啊。你先拿。哇，说骨头懂了，它会更有味道。吃完的样子啊，尝点。你不是要给我给羊排吗？2个够不够？上10个，上10个羊排。看到我就想吃吧。行。完犊子了！刚才我这吃完了，我才想起来拍，前面成白吃了，这是我的错误啊，兄弟们。看这个皮哈，皮，鸡脖子，好东西。我们在拍视频，没事吧？不建议吧？没事，我漂亮的。哦，一人一份，我买单。谢谢。烤鱼谢谢老板。你是外国友人吗？还可以听懂。接着搞烤鱼。我觉得我从来没吃鱼这么畅快过。骨头很香。湖南。我看你吃的是好香啊。什么呀？我突然说你。拿羊肉。鹏鹏吃不饱。我去，这么多粉鱼了。加上你会更多。我发现吃了这么多条鱼之后，不是挑战，是又饿了。对，越吃越饿。我又给你送了5个，这15串你要吃完，我就给你免单。我的天哪！吃完不够吃怎么办？不够吃在家。我刷到他视频了，粉丝还特别多，细数。来，一人一条，一人一条。这个是羊排。还不能也是真的。前面吃鱼越吃越饿。看，不膻不膻。我可是遇到过哈那种膻的，我吃完第1串我就不想吃第2串了。哇，有点烫，这点不好。还挺香的。鹏鹏吃不饱，就3个像3胞胎一样。哦，都是这个，你看着它是油，但是还有烤香肠，吃的也是油。你现在就沉浸式的吃这个道，咸淡刚好。哇，你好有张力啊，吓我一跳，想喝水了，对吧？干杯！排骨。没吃饱，老板。还没说啊。再来200串烤肉。老板。烤鱼，谢谢。我感觉你已经吃够多了。啊，先来100串吧。你们是3胞胎吗？长得好像啊！我的眼睛是不是出问题了？7个鸡翅。先来，我看你没吃饱。今天长得梦饿。给你。跑的肉有点老。
这2个馕来了，2个馕， ，10几个人吃不了你这么多。我从来没见过吃这么多的人，这是第一次。我今天特别开心啊，这顿饭我请啊，以后你来我都请。你不怕吗？我怕啥？怕我吃的多呀？有的是肉，想吃多少有多少。还有没有鱼了？鱼完了，都给你吃完了。这没完了吗？你30条不够你吃，下次给你准备40条。可以，我喜欢。你们吃好了？走啦。好，拜拜。拜。车主要是干嘛要去下一个地方？不是这个男士让我在评论区看到你们啊！好。啊，这个馕嘛，要这样子夹着吃。哇，宝宝没有钱留不下来。肉夹馍。他的手。再加上这烤肉这个油脂，简直了，这感觉无法形容，香。你是盒装还是哇，这辣椒还有这个拿辣味，咋样？香不香？美得很，我看你吃。美得很。拿个牛肉，这边来。哇哦，还能这样子吃啊！这太厉害了吧你！这样吃的好过瘾。补充点维生素。我请了，我请了，你这边我请了，今天我请了。哎，那开玩笑的，你给我打折了，手工。2个肘子，10个猪蹄，你们觉得我能不能吃完？是一个我的。有呀，你这是朋友吃的吧？你喜欢吃吗？好吃。今天搞一顿猪蹄盛宴，解锁吃肉的快乐。Hello， 老师，肉水平好了没？马上。我去，这肘子不小了，2个肘子，10个猪蹄，赶紧整。减肥的时候可爱看吃播，不是更难受吗？造福万千减肥女性。还有这功能。今天吃多少？10个猪蹄，2个肘子。哎，鹏哥，10个猪蹄儿，吃。这是大肘子是吧？还有2个肘子，我看你今天能吃完不？吃完怎么办，兄弟？你说咋办就咋办。你别说你嫁给我啊！我不会嫁给你的。这个热油一浇，哇！搞点做，哇！今天的快乐就交给他了啊！围观路人驻足观看，朋友的朋，喜欢吃吗？好吃，哇！哇，特别软的包，这里面应该是鸡。这么好，一股劲凉，3斤多，看一下，哇！哇，太棒了，上面都是筋啊，辣香，这一块全是瘦肉啊，这里面的肉哈是一缕一缕的，看，是的，是的。想吃和吃到也就一步之遥，一句话的问题。这个肉一半一半的，好吃。2个肘子，对。我吃一个猪蹄太厉害了。2个洋葱够不够？不够再叫你们。好嘞。不客气，不客气。拿。然后这边有纸，自己拿。没多少。来，老板。老板说这个有3斤多重，你们觉得有没有？免单是吧？免单，来嘛。对，它这个里面骨头挺多的，我把骨头给去掉啊。你这饭碗没面，你把这全部吃完。对啊。看看兄弟啊，你这是朋友吃的吧？没有，没吹。我几斤？这个93斤啊，8斤。你以后把一个猪蹄干掉了。这看着口味都。你看这个肘子有没有3斤多？有，差不多。老板大在这儿，你知道。关注你了。谢。来嘛。哇！扣一个猪蹄，厉害的。谢谢。一口一个肘子。一个肘子不行。要是肚子没
别哭起来，我真能吃。超级能吃的时候你特瘦，也不瘦。还有你吃羊头的那期特别经典，羊头太可怕了，牛头可怕吗？这个太大了，但是没那么夸张。一头牛得把它吃了。嗯。能合着咬不？可以。哇，这好多！一口一个，太快了。还没反应呢就没了。是哈，吃个猪头干啥？看着都害怕。好吃，用筷子吧，不然大家还以为我是野人。还是得用手。吃了几个猪蹄儿啊？一个整个？ 10个。就刚才这一顿。对。10个猪蹄已经见底了。这么年轻是不是因为吃的？保持年轻态啊！这里面胶原蛋白哈都糊嘴、粘嘴，这种纸擦不掉，它会粘。这是精华啊，鸡。这个这么轻松就拿捏了。轻松拿捏。再来10个猪蹄。又开始了，这没完了吗？你抱歉，今天没有了，被你吃完了。那又来2碗面。大写的福，面来了。面，峰哥，你现在更残火了，吃真多。有猪蹄的话会更残火。对，更残火。哇，美得很啊！今日战绩，手工。哎，涮牛肚是西安的特色来的。哇，汁水横溢啊！吃完茶壶面把我卖的，你连一个礼拜不要钱，把我都亏死了。我兄弟来西安了啊，今天好好的招待你，我们吃顿烤肉咋样？我最喜欢吃肉了。那就走。在家吗1楼有位置，我们2位。那你咋跟视频不像呢？好像视频把你拍的眼睛小，现实中眼睛大。下次把美颜开开。记住啊，下次把美颜开开啊。烤肉要怎样？烤肉来1000串。 1000串。这没有啊？先上200串，这也不错啊。哎，芝麻意思啊。这个干的好吃。大红之日就是它的大杯之时，这个不是老3样是吧？这是新式烤法是吧？好像的半斤。烟熏火燎的感觉，人间烟火，这个好，哎呀，所以吃上绝对赚大了。全半斤。哇，太香了，全部上来。咱这儿来的网红去的人不少，花帮我付，面包帮我付，就看你炒得过咱俩。今天干翻所有人，没问题啊。我跟你说，你再把那俩干翻了，直接上墙，在这儿编一个不高，周围再放一圈小黄花。那没问。完了，这个照片绝对是黑白的。等1名什么？鹏鹏吃不饱，干杯！哇，一口没了，上来就整大火啊！棒不棒？哇，全要。就是孬。肉筋，你们的库存够不够？库存是没问题，教练给我买的。我的天哪！来，给你给个蒜，咋样？美得很吧？真的嘎嘎香。我带你来的绝对差不了，这都是粉丝推荐的。太腻了，吃个饭。你整慢点，等会儿他把咱俩挂到墙上去了。拍一个黑白照。你们是哪里人？四川绵阳。来，把签子给我，快长大。猛人，根本停不下来那感觉啊！你这一口太猛了。这一口就是人家1000的饭，太厉害了。你还老说我西装暴徒，你比我还暴。我说的是西装。那我改天给你安排一次行吗？咱俩站在一起会不会像保安？哇，得劲。太过瘾了，大骨吃肉真爽，特别猛，特别猛。哎，涮牛肚是西安的特色来的，这里面有麻酱，我看到了，哈喇子都已经流下来了。哎呀呀，你这一口都快吃完了，你不给我留点儿？啥情况？你得给鹏哥留点。哇，太猛了啊！2口微炫完了，兄弟。哎，这你的山楂汤是吧？汤哥，要不把它给干掉？你干尾我干头，你真是狠人！我小时候吃过蚂蚁的那个屁股后面哈，它是甜的，我不知道你们吃过没啊？
入口酸，但是不甜。不能说不甜，是微甜。蜜蜂更甜。这是肉丁儿，有筋有肉，牙口好才行。哇，猛人！你也猛人。是的，要记得关注我啊！牙口好吧？这绝对是进口的，我看到了。选一个，好，来。这两头野兽，都是我们的，这一点都是。咱哥俩分了，有没有压力？我感觉老板有压力。老板有我们，你们提前可以下班了。真的原汁原味。你要细细的去品尝那种感觉，很明显的那个炭烤的味道。耶，吃肉不吃饭。香味少一半。那是给大的，为啥？你是客人吗？感谢彭总，干杯！干杯。西安可以吧？可以啊，挺好的。马上该毕业季了啊！你踏入生活当中第一份工作做的是什么？服务员。哎，我也是。要不然个子长这么高吗？那时候真的偷吃。别说那么多，可不敢胡说啊。很多人我觉得都从事过哈。那么屏幕前的你们有没有从事过？快放暑假了，也毕业了是吧？欢迎到西安玩，还有这么好吃的烤肉等你们啊！这就是帮人吃啊！你看我给你直播这。再来1000串。老板压卡住了。好。我的天哪！烤虾、烤鱼柳、烤鸡翅，还有脆骨是吧？各来100个，400串。吃不完。我俩给你洗碗一辈子。他说终身洗碗。终身洗碗，对。反正我俩就服务员嘛，是吧？可以，没问题。啊，对，还有馕、烤豆芽。吃不完，可是在我这儿花盘子。吃完怎么办？别吓着老板。全部面单我买的。吃完终身免单吗？你这多人面单实话，你来一个礼拜不要钱，帮我都亏死的。粉丝 ，Hello，吃好了是吧？拜，慢走。一流，馕来了啊，特色鸡翅啊，这就是新疆的吃法啊，把肉夹进来，哇，这叫馕包肉，再放点白菜，哇 ，beautiful， 放点这个小豆芽，哇，汁水横溢啊，来，这是你的，谢谢彭总。哇，真是个猛虎啊。这个汤是真好吃啊！这是在我们那儿的话，吃完席以后最后一个汤，滚蛋汤。交换美好吗？好，交换美好。巴沙鱼到底是什么鱼啊？我不太清楚啊，你们知道吗？是无骨的。对，是无骨的。看一下咋样？可以。请脱骨，我觉得胃很重。对，是北方的暖心汤、暖胃汤。哎，哇！摄影师小兄弟也吃好了，咋样？吃好了没？再喝点酒。喝点去。好，就这么说定了啊！老板买单。我1237个舌头酸刀，我买的。哎，我买的。那不行，我们以后过来吃你免单，但是今天这个是我们的，哎，是我的。咱的男人说话算话，周内只要你的来，我害怕把房妻娘免的。我们这1个星期有人管饭了，出锅了啊，收工。你要是今天能把这鱼片吃完，我把我今天的营业额全奖给你。砸场子！今天在火锅店吃188盘鱼，看能不能成功。坐起。我们的招牌翻鱼锅，你是要？你们这主要是鱼火锅是吧？是的。人参思不够，那你给我来上188盘。88盘，太不可思议了。突然改变主意了，鸳鸯锅是吧？带粥的，我觉得那个粥挺好的。愿意吗？你觉得我的脸长得像骗人的吗？一份是不是1盘？一份是4盘，少1盘找你啊。我已经付到了。收了。你认识我呢 ？Hello， 你是哪个国家的朋友？小姑娘说你这边点了188块鱼，是真的吗？上就行了，没有人吃那么多，一到我就有了。哇，辛苦你们了。是咱们的188块鱼啊！你要是今天能把这鱼片吃完，我把我今天的营业额全奖给你。你的营业额有多少2个 W，2个 W 全都奖给我。对，我的天哪！砸场子，这个健身的看多了是吧？烦死了！这么大的鱼啊，兄弟们，你们看看，比我的脸都大啊！今天咱们不计成本的在这吃一下啊，看能吃多少钱。你要能吃好，揍你一顿。你揍我一顿。对。想吃了没，兄弟们？
哇，有一定的质感，有一定的嚼劲儿。好，谢谢，没投喂了。I love you too。我本人很喜欢看这个。哇，来，5秒钟，4、3、2、1，好了。来之前我还在想呢，这个鱼可能一煮就烂，但是大家都看到了啊。哇，鹏哥一口吃了2盘，太厉害了。嗯，真棒，一口2盘。老板有没有皮鸭子？哇，鹏哥，你吃这个鱼就像吃裤带面一样。它牛筋一样的，滋那种感觉，又嫩又筋道。哎呀，这个其实它是很矛盾的。我看你的视频啊，哇，我以前能吃3碗，我也能吃5碗。是我的影响吗？对，然后你看我还。哇，你好标准啊！是健身的那种。对，吃黄膏吃16斤，就说你师傅吃16斤。咱能听懂啊？他能听懂吗？他师傅。对，是16斤，像花一样的啊，鱼。哇，半个，可以。哇，你吃的好香啊！这个鱼真的很过瘾，偶尔有点刺儿不影响口感。这4盘得有半斤，挑战一下啊，看这一口能不能吃完。这叫不会，吃不饱，真的贼能吃，哎呀可瘦了。没那么瘦啊。哇！看你那么费劲，我帮你叠吧。原来美女都是善良的。是，我今天看你能不能吃完。过来真是我的，目的还是比较明确的，交给。吃入馒头的感觉。刚才是小姐姐给搞的，这是一朵白棉花。这一口我就饱了。哇，帅哥，你真的吃完了？你这是不是接了一个巨亏的活？刚劲违背，说到做到，不进经营啊，不准后悔。不后悔。你有没有觉得我比视频里面帅？是吗？是你把我拍丑了，下个月的季度全没了。我也喜欢你。我给你变个魔法，什么魔法？把汤变成金色。这么神奇啊！你是魔法师吗？对，你是巴啦啦小魔仙。刷到我了。对。关注了没？关注了。让大家在评论区看到你啊。好的。啊，谢谢。好了，这个分享美好是吧？一人一个。哇，真香！谢谢你们的虾。哎，把这个盛出来啊。吃鱼要喝粥的啊。尝尝。它是鲜的啊。特别的暖胃。哇，再来点这个野生菌大拼盘。这些东西。大哥，双妹子拜。好，干杯！哇，太棒了！哦，这个啊，菜来了。必须要给你喝一个，我刚才调到你了。别把自己喝翻了啊！交给。吃那么多也不见肚子吃得圆。以前我是比他还瘦啊。哦，你在这下啊，现场下啊。你还会下面？会一点。你是西安人吗？欺负人。大姐，我哪欺负人啊？我玩西河的，可不敢胡说。前面吃的都是铺垫。我吃面才是你的归宿吧？我可能就在等这一口呢，是吧？陕西人都是做面高手啊。你看，我一点都不骗你，这是我们今天的营业额。哇，这么多！我今天为你打工了，这都是你的。我吃不完了，这你俩的。OK。啊，哇，香啊香。老板，我今天我输了，我没吃完，我给你付钱。你已经很厉害了，说到做到。那说到做到，免单，来，扣了啊，收工。你好，小哥，是这样子的，在等单是吧？对。你现在有没有单了？我给你给上200块，然后请你吃个饭，行不行？这是我的账号，这个我请你吃顿饭，行不行？行，可以啊。可以。走。我去，好多人，我给你加个麦哈。这个吗？来点，谢谢。你们这上菜是真快呀，兄弟，不客气，随便吃，拿着大羊排。你是哪年的？我是01年的，00后啊。00后，你比你大好多。大哥啊，连筋有啊？连筋。招牌啊，来一点，贼好吃。烤羊排专门请的新疆师傅。
是吧？看那个，看那个一个炉子。我就说了，吃完之后怎么有点似曾相识的味道？放开了吃，边吃边聊。嗯，行，姜是平凉的。你们是敬老乡？鲤鱼吗？还有海鱼。真棒！你还没结婚吧？结了。结婚了。嗯，今年应该是24岁是吧？对，结婚4年了。结婚4年了，有孩子吗？有。孩子多大了2岁半。就一个是吧？2个。都2个孩子了，你们都得加点油啊！加油加油！啊！我自愧不如了。你们得跟上这个节奏啊！一儿一女吗？对。牛板筋。刚好凑够一个好字是吧？对对对。谢谢牛板筋，牛板筋兄弟，多吃点是吧？应该都是你喜欢吃的吧？对对对。我们以前没有请过别人吃过饭，请不好的话，请多多担待一下。他们家这个酸辣白菜特别好吃。大概多久回一次家？半年多吧。半年多才能看到孩子。偶尔的话，我老婆会下来。来，烤生蚝。哎，好，谢谢。我去，这个好新鲜啊！这么大。那你们是怎么恋爱的？我们在一个店里面上班的。近水楼台先得月。对。再不要说兔子不吃窝边草了啊！老婆是哪里的？也是我们老家。娶媳妇花了多少彩礼？啊，这个15万嘛。不算多，现在都已经20-30万了。38万，我们两个现在。彩礼38万，你确定兄弟啊？你把我卖了吧，我也值不了那么多钱。38万还要有车有房，还有那个黄金啊，对，有车有房有黄金呀。对对对，百万止不住。我的天哪，好多人不是不想结婚，是结不起。那你知道吗？就是最近我看了个新闻，138万彩礼，然后还不让碰，说的是什么？你不配吧，还是什么？那不就骗婚吗？有点儿，这真来呗，因为我兄弟想吃，为国家的这个鼓励生育政策，你是支持的。走一个，跑外卖一天是几个小时？11个小时左右。也很辛苦。怎么说呢？这个你付出多少，你就收到多少。能跑多少钱？平均的话就50多单吧。那一单是多少钱？5块左右，6块钱。跑单的时候有没有收到投诉或者差评？对，有些时候呢，有些顾客他会恶意的去投诉。我听说是，如果是收到差评的话，会扣分是吧？对，扣服务分。这个服务分就说是很难养。跑一单的话就是0.1分，第一个差评扣5分，然后第二个差评就是扣20分。我去，就是外卖小哥其实挺不容易的，大家能去帮一下的话，就是少一点差评。致敬努力生活的我们。你们家弟兄几个？4个。你是老几？我最小。老小比较好。我3岁，我父亲去世了，就3岁父亲就不在了。对对。那就是父爱这一块来说，应该是模糊的。对，我能记起来一点，但是不是很清晰。然后就是母亲把你们给拉扯大是吧？就我母亲一个人把我们拉扯大，特别辛苦。一个母亲拉扯4个孩子，绝对是不容易的。哥哥姐姐应该是比较疼你。我前面3个姐姐。哦，3个姐姐。对。那我猜一下啊，3个姐姐里面名字里面是不是都有一个弟字？没有。没有什么招娣、盼娣、想娣啊？没有这样。你这个年纪养家，你有什么感受？累。早早的把生活的重担给扛起来了。对，累但幸福。母亲应该也年龄也不小了。64。在外面时间长会不会想妈妈？想的话会怎样？但是我不怎么给家里打电话，因为我不想让家里感觉我在外面特别辛苦，就是报喜不报忧。对，对他们有压力。你会给妈妈说我爱你吗？会，但是好久没说过。想不想给妈妈说点啥？对着镜头。妈，我爱你。妈妈应该是。好久没回家，不是不想家。男孩子都很喜欢车，你是不是也喜欢？喜欢。有吗？有。什么牌子的？丰田汉兰达。我靠，汉兰达！我目前没有车。你喜欢汉兰达，不是有？对对对，咱们都理解错了。小米预期也不错，但太贵了。3分钟卖了20万辆，争取一下25万多，加油吧！这个是你的。好，谢谢。我觉得他们家的味道确实是不错啊。这个酸辣白菜炒得特别好，这个我在其他店里面吃就只吃到个辣，能对上你的胃口，我还是比较欣慰的，特别开心。这个也不错的，这个鸡翅，你看抓这个大头，咬一口，咬住，哎，这是我的这一招就学会了，学会了。此情此景，来一口。忙了一天的工作了是吧？喝酒是一种生活方式，它很解压。有一点是不要喝多，酒多伤身。拿点。那这都是我的了啊。啊。臊子面吗？拿一碗，来一碗吧。哥，你的饭量真大。这今天还是很保守。一口就炫了。
我不知道你今天吃开心了没？有点吃撑了已经。你的故事我的饭，以后生活都灿烂。老板买单。不数了吧？我刚才给你们上菜也听了一点这兄弟的故事，咱们每个人都从不同阶段都有不容易的那个过程，挺感动的。这桌我请算，好不好？那不行，让我请这兄弟，不请你。下次我再来你再请。不行，我的主场嘛，我说了算，好不好？下回。好，你先忙啊！来，拿我一扫。哥，我先给咱算一下。手机拿过来。算了吧，今天都已经那必须的，我说到做到，手机拿出来。破费了。有点不好意思，太多了这个。也算是我一些祝福，加油，收工。哇，吃不完给我打工2个月啊！牛排整一锅，能吃了吗？你这老整着。今天就是想吃羊了，搞只小羊羊尝一下，看能炫多少。走。哎呀，我今天踢馆来了，踢一次不过呀，再踢一次。好事成双嘛啊！哎呀，你这踢得我脸都肿了，还踢啊！这次绝对不让你成功，把你压到沙湖去。35斤的，我今天就挑战他了。骨头吃吗？我走了。开玩笑，那骨头吃完不成骨质疏松了吗？盖的，不盖我也不能吃。踢不成功，打工2个月在这儿啊！你管吃就行了。烤全羊了，内蒙古的烤全羊，不知道还以为是新疆的烤全羊来。你一直不够吃。我去，稳定吃，这个酱也算这辈子看了真的。这个吃不饱怎么办？吃不饱再吃不饱。再来一个肚包肉。哦，异口同声。哎，这是35斤的大全羊啊！哇，我去，这个好焦啊，外焦里香的那种感觉。哇，焦香的。这不是新疆的羊吧？内蒙古的羊。别急啊，慢慢吃啊。好焦啊，外酥里香的那种。小心烫啊，小心烫。哪戒？他妈也吃一口啊！原来是他妈想吃。哇！男的给我擦嘴还是第一个啊？这我也是第一次。你尝尝味儿。谢谢白总。这是我送的火箭。这是我今天吃过最好吃的羊。最好吃的。对。哇，慢点吃，太烫了，慢点吃啊！这我们平时6、7个人都吃不完，人家一个人往完干。我也想来一口。我的话又被你重复了一遍。再吃点。全拧火，这都吃不完，给我打工2个月啊！那他吃得完的？吃得完，我陪你2个月。来，宝贝，来，谢谢。来，一人一块，抓着啃。这个，大口吃，好不好吃？难怪老板，刚才你说是大爷就是大爷，他这个是羊排。呀，这个香呀！哎，是这样的，来，大口，比我还腼腆。哇，这个对你来说就比较大了。你全程都在拍了吗？没有，主要是看你长得帅，不好意思。这句话不是真的吗？但是我喜欢听。啊，来，等会儿陪你喝2杯。好，咱不醉不归。没事，把你带我家。可不敢胡说。太香了，都这么香，让我吃一口。你吃有点少了是吧？最爱吃这个。大家分享了，今天不挑战了。啊，多尝尝，谢谢。今天不是挑战了，是分享。大爷，今天让你失望了。我表演了，我就服了。祝身体健康，你别慌呀。你干嘛？你吃啊？我还没吃饱呢。我的天哪！肚包肉锅是吧？还有那个牛排，对吧？整一锅大的。能吃了吗？你这老整着。 Nice， 大锅。好嘞。我要吃。好，然后给你姐姐给上一块，给。他不是我姐姐的朋友。也一样。个高就叫姐姐嘛。可以，谢谢。哎呀，太香了，太香了。好吃。干杯！干杯！对。
常得一碰就会碰，红金乱蹦。你满嘴的顺口溜，你是想考研了吗？老师，从小我就怕老师。语文老师。怕的就是语文老师。因为语文老师一般都是班主任。你们的班主任都是教什么的？那我就嘎了。你们嘎了。哎呦，还有小花卷儿。哎呀，美的很啊！满满登登。你喜欢吃什么？你们说。兄弟，我也想吃一块。牛排它是。哎，来这个牛排。哎，对，小朋友特别喜欢。出炉喽！给妈妈分享一下啊。鸡皮疙瘩了啊！羊没吃饱，牛来凑，反正都是肉。哇，羊肉小捆肠。我的天哪！就从这个牛开始吧。哇！没咬到。一天得吃3锅。了不起了不起，一天3锅打够了。来，咱舔一下。哎呀，啥？说我是科莫多？谁说的？你才是科莫多。这是什么？蒜蓉酱。蒜泥痕啊！你们都挺有才的哈。哎，绳子不能吃啊！哎，快吐出来，绳子不能吃。硬了，空了。这啥肉啊？背骨排骨。搁在上面可以吧？哇，这个叫肠包肉，对吧？手包肠。下次想看我吃啥，快来评论区告诉我。收工。不是火锅吃不起，只是59元的小火锅更有性价比。今天就拍一期怎么把自助火锅吃回本的标准教程。有朋友推荐啊，今天盘一下转转小火锅哈，你们记住这个数字哈，看最终能选多少。走起 ，Hello， 中了59元随便吃吗？对。欢迎菜买菜。哎，做方桌行吗？可以，再给您上下锅底。好嘞，好嘞，谢谢。吃的多没事啊。啊，没关系，随便吃。好新鲜的鸡肉，章鱼小丸子。后面的兄弟姐妹们，不好意思了啊，整盘都是我的了。菜品太多了，根本看不过。这什么？这个美美的青团，新鲜的肉卷，谁会拒绝一个粉丝的便宜？味道不错。我平时都不太喜欢吃汉堡包。看一下这个粉嘟嘟的小汉堡，这里面加了一些菠萝、蔬菜，感觉还是不一样的。根本停不下来的节奏。炸鸡架啊，葫芦也可以吃。这啥不太清楚，听说是什么担仔什么东西吧？这个就是章鱼小丸子。咱们来一个金针菇，金针菇都能被它吃出花来。没那个。没想到在这地方能吃到这种哈，在你们那里怎么称呼哈？有的叫螺，有的叫贝，有的叫花甲。这个啊，俗称海瓜子儿，炸鸡。大口炸鸡的快乐谁懂？刚炸出来炸鸡，2口一个根本停不下。这是啥？我不太清楚啊，有没有知道的？看一下这个猪皮，软软糯糯的猪皮，应该没人不喜欢。水果也被它整成了吃肉的感觉。鸭肠也少不了啊，这个粉嘟嘟的小蛋糕太有诱惑了，水果不能少。兄弟们，今天它就属于我的了啊！又是满满的一桌。小鱼虾，牛肉卷，肥牛和料之是配对100%。油碟和麻酱，你们更喜欢哪个？我估计这一盘可能是女士和小孩子最爱，男人有喜欢的吗？一盘满满的热量炸弹。好，我替你们吃了。不适合展示，适合自己吃。里面是奶酪，还是忘不了粉色饱饱。一口爆浆的含金量不用多说，实现了瑞士卷自由。有股淡淡的香味，小油条蘸一下，还挺配的啊。甜点小蛋糕也被他吃了个够，白菜串吸满红油也是相当过瘾。我觉得白菜串吃的特别过瘾，下不了了。尝尝这个鱼，
哦，看不到，一根刺都没有。青苔是啥做的？粘手啊，粘手。玉米串左右开荤根本不对，但不过瘾啊，太少了。还有谁？今天就是一个沉浸性的分享美食。金针菇包裹满料汁，完全无味，嘴巴根本停不下来。吃菜只是过渡啊，吃面才是归宿啊！全是我的，又清空了一个。老粉说一下吃面到哪个环节了？这种小碗，我觉得我可以来500份。小给，老吧。哇，真倒完了。面条筋道滑爽，不愧是我喜欢。还得吃面。中场休息，偷吃降温甜点。快，换口小甜点啊！好冰啊！温馨提示一下啊，肠胃不太好的少吃点，今天吃的挺踏实的哈。走，咱们称一下，看重多少。收工。